在专业老师的用心训练下，功劳社区的长辈穿着演出服装正式登场，带来轻快又震撼人心的鼓乐演出，让现场的民众也跟着起舞，现场活力十足，热闹滚滚。社区表示，当初成立太鼓队，除了简单易学，也能带动社区的向心力。尤其技术越来越纯熟之后，参与的民众也越来越多，甚至连90岁的阿嬷也来体验，大家都觉得心情快乐，身心更健康。功劳太鼓，赞赞赞！我从来没有学过，哎。学的就觉得身体健康，而且出来跟大家这样可以同乐，觉得精神也都很好。参与一些活动的话，他愿意走出来。嘿，对对对对。你去表演的时候，是不是进入成就感？那当然咯，嘿，因为有观众啊。你有讲到无讲差？有差，身体变较好啊，活力十足。因为差真济啦，吼，差真济，因为我这社区是。较早拢唔捌伫叮当，自从关怀祭典办落了后吼，即个因对即个太古即个课程吼，因非常的介意吼。较早我嘛办过一挂课程，但是老伙仔拢无像因遮像，唔是因就无迄个意愿啦吼。因为我遮侪岁啊，佫叫我要学啥啦吼，学音谱啦，学写字啦，啊，所以讲因就是同兴趣讲即个，阮排第拜二早上的班次吼。算讲打讲太鼓的打这个太鼓的人哦，是同音乐的，从平均拢一天啊太鼓课拢有差不多40个。除了太鼓队，功劳社区也会安排各种带动唱，不但有助于身体健康，也能增加彼此的感情，让社区成为一个温馨的大家庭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